这集脱稿玩家系列，我们要穿越大沙漠，总长1600多公里，要从高迪阿拉伯过边境到约旦。 真的不能小看这些沙漠，真的是要夺走你的命。这边真的是爆炸热烂。Taiwan, are you looking Saudi? Really? Taiwan, good, good. 你身边的朋友一定没有人来过这座城市——冰雹城。有哪位台湾人来过冰雹城吗 ？Let me know. Beautiful. 死者葬在外面。哦，那边是 graveyard。我眼镜被偷了，或者说我弄丢了。 Jordan，他突然跑来跟那个路人讲话，他把我卖掉了吗？耶！哇！怎样？大家好，我是凯文杨。这集我会从沙烏地利雅得一路到约旦雅各巴，总长1600多公里，耗时72小时以上。途经会经过阿达纳 Desert， 当地人俗称的大沙漠，这也是古代游牧民族贝都因人的商队或朝圣者的游牧路线。其实呢，搭飞机只要1小时而已。为何我还是想做这件事？那是因为现在的我没有固定的家，没有稳定的路，所以我也想像贝都因人一样，逐水草而居的生活。贝都因人非常相信自己与天地的关系，看风向，看星星，看沙纹，听骆驼的呼吸，只因为那边感觉对了。所以这集脱稿玩家系列，我们要穿越沙漠，那我们就看看会发生什么事吧。Let's go！ 大部分要去的都是中东人。Thank you，Thank you，谢谢。OK， 这就是我今天要穿越沙漠的车。Hello, my friend. Yes. Thank you, my brother. Okay, well. Nadim. Mohammadi. India. I know you say Thai, bro. Yes. Which seat? Yes. It's good. Your choice. Oh. You my best friend. Your choice. I'm your best friend. You my best Thank friend. you, Thai. Channel. Yes. Subscribe. Subscribe. Thank you. Yeah. Thank you, Thai. You're from India. Yeah. 看不懂先留言。That'll be very good. OK， 我们现在出发，这边都是高楼大厦的区域，然后看得出来这边在整罗密湖的疯狂盖。那我们等等，可能再过个半小时，就给大家看一下这些比较郊区的地方大概长怎样。 我靠！你看外面现在就是一望无际的沙漠，真的不能小看这些沙漠，真的是要夺走你的命，几十分钟你就结束了。大家看一下，有发现这些沙漠的颜色是变得比较橘橘的，那是因为沙子里的铁矿物氧化后变成橘色，所以这种颜色在沙漠非常常见。那全世界最有名的橘色的沙漠呢，就在约旦瓦迪马，大丘也是在那个地方拍的，所以我猜应该是下一集吧。穿越这沙烏地双小城之后，就会进入约旦，就会看到沙丘的拍摄场景，非常期待。哇，这边却有绿地，太神奇了吧！ A few moments later. OK， 现在终于车搭到一半了，已经搭了4个半小时了，我们还有一半的路程。我们在中间的这个城市，然后我看到这里竟然会有鸟可以活着哎！你怎么办法活在这么高温的状态下？扯了吧！这城市感觉好像荒废了一样哎，都没有什么人。我刚刚去的那个对面的巴士站门口完全都是关闭的。我天啊，这边真的是炸掉的爆炸热烂死亡。这个比我在利雅得的时候感受还更沉。看这些树棵都看起来超干的，真的有水分吗？在阳光底下就明显凉很多，但是一出来呢，炸烂、炸开。现在买一点喝的跟吃的。Assalamualaikum。Yes, you too. 买的 Kevin， 这边呢最常吃的就是这种饼皮。我来超市啊，几乎每个人人手一袋这个饼皮。The first time in Taiwan. Taiwan, are you looking Saudi? Really? No Taiwan in Saudi. China, yes. Yes. No Taiwan. Better. Same you. Nice to meet you. Pakistani. Yeah, you Pakistani? Okay, good. 原本他动作很甩态，就是多少钱拿去，然后看我。China 不是台湾，台湾，哇！我竟然第一次在这边看到台湾人耶！怎么会来这边？哦，原来是 YouTuber 哦，蛮酷的。就是来这边，我是一个非常稀有的人种，比动物还稀有。那这边就是这边小摊贩唯一比较有在运作的。Goodbye。
这是我刚刚买的，天啊，这香蕉 size， 挑这个看起来蛮有质感的棒蛋糕，然后还有一点小零嘴吧，然后里面有 peanuts， 先试试看这个。蜂蜜蛋糕配葡萄干的 feel， 很像飞机上会吃到的蛋糕。吃到这个当地的，就像它我跟那个阿曼的时候吃的点心一样好吃。这得让我回到云林县北港镇朝天宫外面会吃到的传统美食，一模一样的味道哎，就是有那个一整块，然后会切还是什么的，有吗？我记得有啊。把小的阿嬷的味道，不知道阿嬷有没有来过沙烏地阿拉伯？她去过很多国家，她应该也去过约旦吧。继续享受这个沙漠空旷的自然风景。我个人觉得这趟巴士明明要10个小时，但是我自己觉得时间没有过很久的感觉，就有那种慢慢飘的 feel。沿途看这些沙漠的人怎么生存。现在有人很生气。Now somebody smoke inside, right? Oh, who's naughty? 好，刚刚有人在里面抽烟，然后烟头丢在里面，然后现在卡住了，不知道。刚对面的警察挂来零件，不知道什么零件。为什么有人在外面啊？他们干嘛？现在从早上10点开始搭，现在7点16还没到。2 hours later. 好，那现在到了海哦，我现在买2天后的车票去塔布，总共花了190，1600台币，我操 ！Luggage，OK， 塔布。This day. OK， 9月1号。OK，Thank you，shukran。耶！阿九，阿九的。哦。China， 台湾，没有。Thank you。这边都是水，不知道为什么。沙漠地带怎么会有一堆水在这啊？发生什么事啊 ？OK， 到饭店了。饭店看起来有点好哎，去怎么订这么好的？我靠，感谢水。还有啊，巴格拉。Bangladesh content creator。Thank you。Keep on going, OK。各位。我真的被笑翻了。我刚看了饭店给的 recommendation， 地下水池绿洲有 palace，OK， 然后突然间开始奇怪的有饭店推荐，这都是 OK， 然后竟然推荐 mall。What the fuck is mall？ mall 是什么意思？它把我变成一个景点，超好笑的。我其实有上网查，我是有一些不错的，像冰雹也曾经的商业啊、政治中心，但是。然后我还传信息给我的阿半朋友，他就说 The F is that? Welcome to the Middle East。他说 Middle East 的观光就差不多这样。然后那个阿曼的岛还会 Unfortunately, in the Middle East, a lot of people they enjoy their time in the mall。完全不过来，真的外面真的太热，这是真的非常好笑。好，现在第2天，那要吃早餐，我们不会。因为中东的外食真的比较少，因为他们多数女性都是待在家，所以他们都有在家吃饭的文化，所以外面顶多就是素食 every day。2 apples a day keeps the doctor away。OK， 吃完了。就是你在中东如果卡牙缝的话，他们有一个专门的牙签，听说是阿拉在生前的时候很喜欢使用的一个天然牙签。What is this？ 在中东啊，或者阿曼啊，特别是沙烏地阿拉伯的时候，最常有人会咬着这个，那有人大小不一。怎么像腌制物的味道啊？完全抠不掉啊！跟我开玩笑啊！这根本用不了啊！昨天我有去送洗我衣服，给大家看一下我平常是怎么洗我的衣服。有时候你必须要一直行动嘛，所以不可能一直整天在家里洗衣服，然后每天晾，它也不会很干净。所以我都有一次给别人洗，除非是那种很贵的国家，像是在泰国，泰国其实人力算贵的，所以泰国就要去自助式。那沙烏地其实人力也贵，但是他们因为有移工的关系，所以人力变便宜了。所以这边我都去那种移工的地方，请他们帮我洗衣服。哦，我现在在的是冰雹城，它是一个高原，所以会比利雅得还要再更干很多。那你看这地板啊，这些都是沙漠的沙，有没有？橘橘的沙漠。左边这怎么回事？你看起来不像是阿拉伯出现的猫咪，你看起来毛非常的多，你毛这样很多，你会热到一个炸开哦。那后面就瘦毛，你就是毛，对不对 ？OK， 下来拿我衣服。那为什么我要拍呢？是因为边拍摄的话，他们比较不会收我钱。Assalamu alaikum. My laundry yesterday.
Kai。然后你看这边全部都是 dish dash， 每个都是配红金。他全部把我吊起来了，这个该不会送我的吧？该不会很贵吧？靠腰，160而已啊。Shukran, where you from? Pakistan. Very good. OK， 我今天终于来观光了。这座城市呢，就一个特点，它是曾经沙烏地阿拉伯的境地，也就是 Rashidi 的领地。后面这座是他的城堡。沙烏地家族打败了他们之后，才统一了整个沙烏地阿拉伯。然后这是他们的瞭望台啦，看到整个城市之后，我就来瞭望台。阿拉伯文字啊，其实没有很难念，就是哈基布拉哈布达哈布达跳吧。这边也太有感觉了吧？就盖在岩石上，它这是一个瞭望台。晚上的时候这边会打灯，会变很漂亮。OK， 这是当时官兵临时睡的地方。这就是瞭望台，然后这边每个口都是枪炮口，然后你看这边都是非常老旧的木头。给大家介绍一下这边的哨兵上尉可以住的房间长怎样吧。来 ，OK， 结束。这个门呢，就是给哨尉他们上厕所的地方。这边有屎坑。哎，不要笑，将近100年前，他们就是在这边大家拉屎的。我们下去看一下那屎会到哪里好了。我先来到就是下面那一楼。哎，哦，屎坑是外面的，对啊，这是房间的，这边有屎坑的，所以屎坑是在下面，那也是休息室啊。我们再进去看屎坑吧。不对啊，屎坑在哪？就看起来没有。我觉得屎坑应该在哪？不行，我一定要看到屎坑。屎坑，你给我出来哦！对啊，这就是佣人专门会来这边处理屎坑。你看，屎坑的洞。哇，这是当时他们的厕所。不过我发现另一个现在正在使用的屎坑，猫咪屎坑哟。你看这边都是大便，那肯定是猫咪在躲在里面，对不对？我敢保证，你身边的朋友一定没有人来过这座城市——冰雹城。有哪位台湾人来过冰雹城吗 ？Let me know。给大家看一下，其实沙烏地阿拉伯的绿洲还是比想象中的多了，又或者是说有绿洲才会有城市，这就是沙漠地带。以前没有石油的话，根本盖不出这些建筑物，你只盖得出我后面这样的建筑物。现在看起来外面很冷清，对不对？晚上的时候非常热闹。我也看到对面学校在放学，每个人在往门口跑，很可爱。耶，下课喽！耶，出去玩喽！然后父母已经来接他们了，辛苦了。你的建造对当时的你来说是一个美好愿景，很可惜事与愿违。不过至少曾经努力过了。现在到了他们这边的传统市集，你没看错，非常的冷清。我先跟大家讲原因，是因为时间错位，他们白天是不会出门的，躲在家里，因为真的外面太热。而且这边卖一堆精品哎，好表啊、金宝那些的，不知道可不可以拍来进去看一下。当地人卖一堆珠宝啊，然后右前方也是珠宝，他们是太有钱是不是啊？来，各位，这个是当地女生穿的制服。可爱吧，我觉得蛮 Q 的、啊。台湾人穿应该是，特别是那种 Z style 裙子，至少剪到像这样吧。OK， 我现在坐在这边5分钟呢，马上就有朋友来找我聊天。这边一个，沙拉马来孔，结果他们就在突然请我喝水，人真的非常好。Yes， 就突然害羞走掉了，笑死。OK， 这个小哥邀请我参观他们的店。哦 ，furniture，very good。This all from China？China。OK， 不得不说，这个家具店的外面看起来还是蛮美的 ，beautiful。Dead over there。哦，死者葬在外面。哦，那边是 graveyard。Oh my god， 看不出来，这些全部是当地人的 graveyard 吗？哦呀。الرسول محمد صلى الله عليه وسلم دفن في المدينة。Medina 啊，你看他们哦，很多一些内容，像是它前面会加一个先知穆罕默德愿真主保佑，就是他们会伊拉，然后被埋在麦地那，就是他们会写很多那种真主的敬语在前面。我们不会在墓园上摆哦，他们不会在墓园上摆花，所以看起来就是非常的简单。那家人会去探望吗？只有女性不会，但男性可以。女人不被允许去墓地，因为她的心脏很弱。No good？ 什么意思 ？No good？ 啊 ，OK，I see，very cool。Ice cream，OK， 啊 ，vanilla， shukran。I'll eat that，OK。疯狂拿一堆吃的。他现在来看台湾，北投、士林夜市。Now you know Taiwan。
好，现在到了晚上，天气真的是凉非常多，其实一整天都不会流汗啦，因为真的很干。然后现在后面这身后呢，当地最大的清真寺，那现在也是到了大家朝拜的时间了，然后大家都停车，然后有些人应该停得很赶，你想要赶快冲进去。你看他们已经快迟到了，用跑的赶快冲进去。你看这晚霞真的很美啊，渐层的颜色，美，舒服。今天呢，要再搭车穿越第2段沙漠，前往塔布克，以前阿拉伯游牧民族的非常重要的贸易的城市。这就是穿越沙漠的车。然后呢，刚刚那个服务业说没有要去马蒂娜，竟然去塔布克，很特别。那我今天呢会穿过将近674公里。如果你单纯自驾的话，超过8个小时半。那搭这台车的话，至少要12个小时。可能以上。那这条路将会穿过北部的阿拉伯的沙漠，沿途应该就是赤裸的沙原，然后接下来的路一路到约旦，会慢慢的感觉到我们越来越像在火星。原来这就是火星任务的场景，原来站在地球的角度也是有类似的地貌存在，非常的酷，我很期待啦。不过今天这12小时的车程，看就会发生什么有趣的事吧。如果不是这个玻璃的隔热纸的话，我跟你讲，这边晒烂。你看，那就是游牧民族曾经的建筑物，现在都没有了，现在都现代化了。而且其实啊，整个沙烏地阿拉伯都是用石油的收入来换取社会稳定、现代化，最便宜的生活成本，连农业、小麦、大麦都很多都是在靠石油在硬产出。他们这边其实根本不适合种植农耕，但政府为了想要展现，我们沙烏地阿拉伯除了石油，我们还能做很多事情。为了展现这个，所以他用石油的方式去疯狂建造海水淡化、挖地下水资源，然后去做农耕。反正整个沙烏地都用石油来换取现代化 ，everything。这道路石油，分隔岛石油，那块石头原本的空无一人的车子一样照开，石油补贴。哇，你看，警察故意卡在这边来盘查这边的移工。来，警察上来。然后这边有超级多骆驼的啦，什么意思？好可爱哦！这些骆驼好小哦，超蠢的。看那边的农田，如果你从俯空看的话，你会看到它是一个圆形的。你看他们的农田长这样，圆圆的，全部都是。圆圆的一颗一颗一颗，它就滴灌式的会这样子种植他们的农田，非常非常特别。这就在沙漠地带啊，看得到。哇塞 ！OK， 现在时间5点48，我早上8点出发了，所以总共花了9个小时又18分钟。我已经觉得这个10小时就还好啊，我可以每天都拿10个小时吧。Thank you. Oh yeah！ 穿过了 desert 到约旦，完成了差不多2/3，还有1/3。明天要再去下一个城市。我即将到了各国之间的一个边境，这边临近约旦、埃及、以色列，然后也临近红海，所以这边也是沙烏地阿拉伯的军事重镇地。OK， 给大家看一下我的饭店，我不知道为什么这边的饭店都这么大。1200一个晚上，然后一定会有连身镜，然后非常干净，然后里面呢真的非常的干净。好，那现在呢，按照惯例先洗衣服。OK， 饭店隔壁呢，我就来这间评价只有2.7颗星的洗衣店，其实就一点点而已。Thank you。感觉他们人还不错啦。现在要去吃东西，然后走路要15分钟。这次的行程啊，我得说完全当地人行，拉车，穿越沙漠。我现在就要体验他们的生活方式。或者说，这是在阿拉伯沙烏地，你没有车就完蛋了。那像这边这办公室超顶的啊，这应该是在卖房地产之类的吧？隔壁呢也有一间 Banana Hotel， 我自己取的，也是超大的啦。我得说这个城镇呢，比上一个冰雹城发展的更好，看得出来。哇，你看这个花店。赶这台车杀小，直接爆冲被撞就死了。好，那这边就是他们比较繁荣的街道，我猜所有的吃的啊都盖在这边，洗头店啊或什么的。但是在沙烏地阿拉伯有个缺点，就是他们外食真的很少，种类也不多，吃的就那几样。我的料理来了 ，yes vegetable，yes。
今天有点刺激，要从沙特阿拉伯过边境到约旦。由于我从这个城市到下一个城市唯一的巴士6点半后才会到，那我猜到边境的时候已经是9点，然后过边境之后要想办法拼车到雅克巴，所以今天就是边境系列。在这边过马路很危险，因为没有斑马线，所以大家直接跨过去，然后跨过来。我眼镜被偷了，或者说我弄丢了，我也不知道丢到哪。我刚刚在车站的时候明明还有，但是我准备离开的时候，我怎么找都找不到，好伤心哦。我最喜欢的眼镜耶，为什么不见？不可能，我放进口袋。如果我是旁边的2边口袋啊，那一定是我背的，不知道把它放到哪个椅子上。唉，现在心情真的好糟哦。我是还有其他备用的太阳眼镜啊，不过这是妹送我的最喜欢的太阳眼镜，不是那么容易买到的。我觉得60%是我弄丢，一定是在巴士站，因为在巴士站之前我都戴着太阳眼镜，不可能拿掉。不能怪任何人啊，就怪我自己，时常拉东拉西的。有没有橘色的？我靠，火星好红了！希望看到红海了，终于，红海终于看到你了。OK， 从图巴社总共走了差不多1600多公里，终于来到红海。迎接我的是这个晚霞，但是呢，我还是得想办法去 Jordan， 这边还是可以叫 Uber， 但是到约旦之后就叫不到 Uber， 所以到约旦之后就是个挑战。Meanwhile, OK， 现在完全叫不到车，只能赌一把。啊，来看 Jordan， go to border is okay. Dura border crossing. جوردن عقبة. Yeah. أنا ودي هناك عشان دكس شيء. You, me, Jordan? نو أنا ودي حدود جوردن بعدين هناك في سيارة في ودي. وينكم؟ Yes, no problem. Go car. OK， 好吧。حالك. Yes， Halak。OK， 这样问的第一个就成功了。Goodbye，Thank you， 马莎拉，伊莎拉。هذا ولد أنا father， بابا。哦，那是他的儿子。روح جوردن. Jordan， 到那个 border 要差不多20分钟，然后等要再想办法去拦第2台车。Egypt。Yeah. Jordan。啊。سعودي أرابيا. Saudi Arabia。No Israel。بعدين. OK。过了海就是埃及，右前方走陆路就是 Jordan。OK。爆喷香水。meanwhile, 他跑去干嘛？他突然跑来跟那个路人讲话。他把我卖掉了吗？在议价哦，这个亚洲小哥啊，好像可以卖一个不错的价格哦。今天感觉没有买掉，开玩笑的，他们不会这样。عقبة كم فلوس؟ Come close. Money. ماني Yeah, how much? كم؟ 300. Oh shit. كم طيب؟ I don't have that much for real. 150. 1000块台币。Oh, so expensive. OK。他们说原本要300块，然后收我150而已，觉得还是很多啦，但是算了，还是得花点钱。Thank you, sir. Okay. Thank you. 拿下来。150 OK? I don't have. Okay. I don't have. Good night. Good night. 他们是专门在 border crossing。哦，是他们的护照。باسبورت. Yes, passport. Green. Okay. Same. Japan. Taiwan. تايوان. Saudi Arabia. OK， 现在到这里面播着半落地签证的比赛。السلام عليكم. 过了。Bye bye Saudi. Bye bye. See you next time. Fox! Oh my god! 这网听到。Welcome to Jordan. Yes.
好，我现在换了约旦币，35块。现在刚到，手头上还是有点钱，然后约旦币差不多是1:40台币。Take picture with me? نعم نعم Mashallah. ما شاء الله جوردن good Yeah, very good. جوردن كيف good Jordan كيف good? ايوه حويتي أما حويتي. ونعم ونعم. ايوه ونعم ونعم. Okay, bye. طيب كمان OK。现在真的非常的复杂，他跑去忙很多事情，然后一下去那边，一下去这边。他说叫我等5分钟。那我们刚刚一路过边境呢，其实算是蛮顺利的。跟大家讲一下，如果你先上网申请了 Jordan Pass， 很多景点可以免费去 ，CP 值真的比较划算。约旦真的铁了心要好好实地观光，所以你只要申请 Jordan Pass 的话，你的 Visa 是不用付签证费的，非常非常棒。然后台湾就是可以落地签，所以非常非常方便。这边的安检也是算简单的啦，但是很明显感觉到我来到约旦了，就是连铁门都不是自动的。然后现在这个人我不知道他去哪，他说等5分钟，无限的等待，然后也换了钱了，这样就只差抵达雅克巴了。A few moments later. 现在正式进入 Jordan 的境内了。Finally arrive at Jordan。然后我能感觉出来，这边穿传统服的人少，超级多哎。可能是因为这边是观光区吧。我来好好小度假一下。约旦的饭店更便宜，才1个晚上只要900块。而且是观光区。Hi. Are you good? Very good. Welcome. Thank you. 那在中东呢，他们这边有一个规定，就是他们都会说要不要先看 room OK room OK then go Work Saudi or just travel around Oman, Saudi, UAE, Egypt not yet. I am Egyptian. Egyptian OK. 哦，总之每个都会有一种这种家庭式的。I think it's good. OK。长途跋涉终于到了，我终于结束了这趟贝都因游牧民族穿越沙漠之旅。哇，那现在来到了前往地中海的基地雅克巴，也就是红海。我来好好度假了，我来好好享受一下。由于这饭店没有附早餐，然后附近的食物都非常的普通，所以就只好自己做早餐。是节瓜，我没有看清楚，原来它是 chop 的捣烂的节瓜。What is this？ 这是什么东西啊 ？OK， 长这样。各位真的不要怀疑，就真的长这样。这个呢是节瓜，然后他把它捣成碎，然后我不知道玉米还 OK。我最满意的是烤吐司，然后还有半熟蛋 ，OK。那由于我定了明天要去潜水，那这边的潜水都非常非常知名。下午在沙漠地带啊，真的没有再出门了。然后现在差不多6点，天气变得好非常多。带大家看一下雅克巴红海的夕阳。现在来到广场底下有个六芒星，哎，不晓得跟犹太教有没有什么关系？毕竟呢，也从伊斯兰教慢慢到了犹太教，甚至到基督教的发源地。沙漠旁边种田呢，都是沙漠的土壤，但还是种得出一点小东西。2/42块绿地。伊斯兰教堂，哇！现在夕阳打在上面，真的是很漂亮，搭配这个超湛蓝的天空，超奇妙的。好，那我们终于看到海滩了，我们来看夕阳 ，Let's go， 兄弟！也有很多观光客在这边，出去应该是蛮漂亮的。哇，你看后面那个夕阳打在那个山脉上，真的超美的啦！这个海滩面对的就是埃及，那边就是沙烏地，那边的城市就是以色列。啊，看这太阳超大一颗。沿着这个海岸线，就是他们雅克巴他们当地居民最常来的海滩，也是他们整个境内少数开放给居民的海滩，因为他们唯一靠海只有短短的这个30几公里而已。那边呢，全部都是以色列。这里的水真的太清澈了啊！我天啊，水超冰。中东人都会带一个这个西夏，然后坐在这边看着外面的海，还有沙漠地貌，抽着西夏，真可爱。这边有一只游泳狗在啊，真的去游泳了。这一幕也太特别了吧 ！Hello， 走完这趟呢，其实我也发现这趟独旅，内心也慢慢变成一个贝都因人，不再照别人给的地图走，开始用自己的感觉找方向，不再照别人的成功的定义，而是像贝都因人那样，在沙漠里找到属于自己的 oasis。至于真的找到了吗？
下一集我们会体验真实的贝都因人，他是如何在四周都是沙漠，看似毫无生机的一个红土大陆生活将近1000年之久。Bedouin style. Now your name is Ali. Ali. Welcome everyone. My name is Ali. Oh my god, 火星任务哎 ！Let's go! Woohoo! 大小 ！God damn, God damn！ 看到这个东西了没 ？God damn！ 哇，这是贝都因人。虽然现在是在游客啦，不过当时就是这样迁徙。现在来到了 Star Wars 的拍摄场景，这地方真的太神奇了。哇！非常有趣的这个游牧民族他们的真实的生活的样貌。那我现在要一个人想办法走过这个沙漠，有点恐怖哎。原来他们每天都可以体验到这样子完整的日落。Every day. Yeah, can't of every day. We are happy, you know. Yes, very happy. Yeah. Welcome to the desert. Yes, in the night. Woohoo! Coffee time. When your coffee will be ready. Maybe like 3 hours. 那我们下周直播见。